大家晚安，我是伊爸，欢迎收看今天的天气预报。明天整体台湾的风场呢是转变成偏南风到西南风，为台湾带来水汽，天气还是稍稍的比较不稳定哦。西半部呢偶有局部短暂雨，午后在山区就要特别留意对流的发展了。来看卫星云图，今天白天呢受到云系还有水汽增加的影响，各地以阴有阵雨的天气形态为主。到了下半天，水汽减少，云系渐开哦，就开始是有阳光露脸的天气。不过呢，温度也跟着闷热了起来哦。明天开始呢，是受到风前不稳定的大气系统影响哦。到了星期五呢，就会开始迎来今年入门以来的第一波梅雨锋面，一直会持续的影响到下周一、下周二才会是比较缓和的天气哦。可以看到，明天开始西半部上半天会有局部的短暂阵雨发生，下半天午后呢，山区也会有比较旺盛而且明显的对流发展哦。一直到了星期五，西北部首当其冲的受到梅雨锋面的影响。随着时间的推进呢，整个锋面系统会通过我们台湾上空，为台湾带来比较明显的雨势哦。从分布图可以看到，星期四还是以午后山区雷阵雨的天气形态为主，不过到了星期五、星期六呢，就会受到梅雨锋面的影响。预估在这样的时间点呢，是被这一次锋面系统影响台湾最明显的时间点哦，到时候就要特别的来留意我们局部的短时强降雨，在低洼地区呢，也要特别的来加强我们防范积淹水的工作了。在我们星期天到星期一呢，还是会有降雨的天气发生哦，不过到时候降雨的值和量都会是比较缓和了。从温度上也可以来看到，在我们的星期四、星期五北部和中部地区呢，高温都还是可以站上31到30度。不过到了星期六、星期日、星期一，受到锋面系统的影响，还有东北风南下的影响，不只是高温，在我们的低温呢，也会再度的下滑到1字头，来到17到19度哦。南部地区呢，同样的也是温度像坐溜滑梯，一直在往下滑哦。到星期一呢，是温度的最低点哦，高温来到26度，低温21度。在这边要特别的为大家再整理一次哦。今天晚上开始呢，台湾整体天气都是不错，不过到了明天上半天开始，西半部会有短暂偶阵雨的发生，到了午后呢，也会有雷阵雨的发展哦。要特别提醒大家了，在今天到明天来说，相对未来几天呢，都是比较有降雨空档的时间点哦，大家一定要好好的把握来为家里附近的排水沟清淤除泥，免得到时候锋面来袭，雨势又急又大的，造成积淹水，可就不好了。以上就是今天的播报，我们下次再见。